OK， 另一邊的友誼賽，哥倫比亞對陣法國。第30分鐘，法國隊在禁區前打出配合，杜埃的射門擊中了後衛，折射入網，1-0。第42分鐘，阿克利烏什在右路傳中，圖拉姆頭槌破門，2-0。下半場第56分鐘，圖拉姆從右路送出助攻，杜埃在中路破門，法國3-0領先。第78分鐘，哥倫比亞利用坎帕斯一腳勁射得分，扳回一城。今天這場友誼賽，法國隊就是練新人啦。前鋒用的是馬庫斯·圖拉姆，左邊是杜埃，右邊是阿克利烏什，切爾基打前腰，坎特和埃梅里打雙後腰。看着法國隊替補席坐着姆巴佩、奧里塞和鄧貝萊，哥倫比亞的觀眾反而覺得這票價不值，買的是法國隊的票，卻看不到鄧貝萊和姆巴佩。所以法國足球真的太逆天，太多年輕的天才。替補席上，法國球員坐都坐不下，大家擠在一起。而來自利物浦的埃基蒂克一直浪射，單刀又打不進。左邊有姆巴佩，右邊有奧利塞，自己卻獨送了对方一個球門球。這真的就讓人想起3年前埃基蒂克還在大巴黎的時候，像穆阿尼呀、埃基蒂克呀，還是過去的樣子。法國隊確實實力強大，相比於2018年奪冠的那支法國隊，唯一就是中場差個博格巴。過去90年代，大家都認為歐洲足球是流水線，是工廠化作業，生產的球員沒有特點。但看看現在的法國，再看看過去曾經造了無數天才的南美、巴西、哥倫比亞，現在都已經不行了。可以說現在南美的國家隊被歐洲球隊完全壓制，沒有還手餘地。本場比賽埃基蒂克如果不是太毒，起碼進5個。現在南美足球的水平和歐洲真是差距越來越大。看看這支法國，卡馬文加埃基蒂克連座位都找不到，多名球員扎堆擠在一起。最後卡馬文加只能拉着埃基蒂克坐到了旁邊單獨擺放的小板凳上，而且視頻中我們還能看到古斯托靜靜地坐在一邊，也是單獨擺放的凳子。這樣的法國隊看起來確實有點夢之隊的感覺，尤其是鋒線5上5下這樣的換人依舊不影響整體實力。法國隊這陣容的豪華真是獨一檔的存在。而另一邊西班牙國家隊這邊，阿森納的中場蘇比門迪因為右膝不舒服退出了集訓。這對阿森納可不是好事呀！阿森納俱樂部的醫療團隊已經第一時間被告知了整個過程。為了避免任何風險，而且要保護球員健康，西班牙國家隊決定取消對蘇比門迪的徵召。在此前西班牙隊3-0擊敗塞爾維亞的比賽中，蘇比門迪在第77分鐘曾經替補登場。現在阿森納也是一個接一個的傷病員似乎都要湊出來一個首發了。朋友們，今天視頻末尾加一些在荷蘭、在德國、在門興格拉德巴赫最近的見聞視頻，所以感謝您的訂閱，也感謝您的點讚、評論、分享和熱推。那麼今天對皇馬的好消息傳來，今年夏天不僅是阿根廷的中場新秀尼科帕斯即將回歸，而且恩佐一再對馬德里示好。恩佐在接受採訪的時候表示，我特別喜歡馬德里這座城市，我很喜歡馬德里和布宜諾斯艾利斯的氛圍很相像，我當然願意定居在馬德里，毫無疑問，我想去哪兒就去哪兒，我說了算。那麼在最近如此敏感的時刻，一再對皇馬示好，這基本等於明牌了。今年夏天的轉會窗，恩佐和羅德里誰去皇馬呢？咱們拭目以待。但由於恩佐公開的不斷的發表對皇馬的示好言論，所以切爾西球迷對他很是不滿，紛紛跑到他的社交媒體留言批評。有許多有一定影響力的切爾西球迷留言說呀，世界杯快點來吧，如果有人不想和球隊一起努力，那就得走。這位兄弟能不能快點走？我討厭那些廢話。馬德里應該出錢把他帶走。如果我是主帥羅塞尼爾，我不會再讓他上場了。他可以離開，但他正在變得有毒，這會影響到切爾西其他球員，給其他球員一個證明自己的機會吧。好的，現在恩佐和切爾西的合同要到2030年才會到期，切爾西可以為這位阿根廷國腳標出高價。但是恩佐和切爾西的合同年限如此之長，這可能會讓皇馬望而卻步，因為最近幾個賽季皇馬都傾向於簽那種合同即將到期的明星球員，或者直接免簽，零轉會費，吸星大法，這哪兒不好，對吧？可是對切爾西來說，賽季還沒有結束，爭四還在繼續，而且爭四形勢如此嚴峻，恩佐你作為當家球星竟然給切尔西整這一出。而另一方面，切尔西的英格蘭當紅炸子雞帕爾默也對切爾西的現狀越來越不滿，可能會在今年夏天尋求離隊。他對切爾西戰術的變化感到很沮喪，認為自己在場上的活動空間被壓縮，同時非常懷念上賽季
和亞克松搭檔的感覺。對方的縱深衝刺能力可以給帕爾默拉開空間，所以他有回到曼徹斯特的想法。但曼聯目前優先補強的是其他位置。現在皇馬、拜仁慕尼黑、曼聯都在密切關注帕爾默的情況。對曼聯來說，帕爾默是情節拉滿；對拜仁慕尼黑來說，主帥孔帕尼一直很欣賞帕爾默，而皇馬是要看陣容變動才能出手。目前皇馬沒有報價，只是在靜靜觀察帕爾默的情況。眾所周知，我們一直知道帕爾默從小就是曼聯球迷。如果切爾西拿不到下賽季歐冠席位，那帕爾默真有可能想去曼聯投靠卡里克。如果真是這樣，那下賽季曼聯锋線的想象空間就拉滿。這位兼具冷靜的终結能力還有創造力的進攻核心，那會讓曼聯的進攻層次直接解鎖。對了，多說一句，帕爾默的女友奧利維亞·霍爾德，她是位虔誠的基督教徒，她正在向上帝祈禱，希望2個人都能去美加墨世界杯。據說她即使度假期間也會堅持在周日要去教堂上禮拜。她還曾經和粉絲分享過自己閱讀聖經還有參加教堂服務的照片。有意思的是，今天記者問到了皇馬主教練阿維羅亞，記者問恩佐說馬德里是他的夢想之城，你會希望他加入你的球隊嗎？阿維羅亞誠實的回答，恩佐是個好球員，我很欣賞他，但他可以去馬競或者赫塔費試試，我們還有皮塔奇呢。是的，在沒有確切的消息之前，阿維羅亞說的完全沒毛病。最關鍵的，作為馬德里主義者，他還保護了小將皮塔奇的上進心。不過關於阿維羅亞自己的帥位，現在歐洲足壇主教練方面眾說紛紜。圖片報已經報道說，利物浦已經決定要任命哈維·阿隆索是利物浦下賽季的主教練。而另一位記者的小道消息說，克洛普確定將在今年夏天執教皇馬。這也是一份據說全球獨家的報道。說塵埃落定，這件事兒自12月起就已經敲定，克洛普將從今年夏天開始擔任皇馬的主教練。無論阿維羅亞是否奪冠都不重要，一切文件都已簽署。不過咱們看看樂子就好，這個記者純屬一個小道記者。他過去曾經報道過2024年夏天說哈蘭德要加盟巴薩，還說維尼修斯和羅德里戈會一起離開皇馬，還說過沙特王儲要100億收購巴薩，所以真是職業的胡說八道。渣叔克洛普已經親自闢謠1萬遍了。現在關於皇馬隊內的中後衛呂迪格，皇馬準備將他的合同延長到2027年，再準備談判。但如果談判不成功，一些其他的歐洲俱樂部正處於觀望狀態，像尤文圖斯、切爾西都喜歡這種有經驗的中後衛。而皇馬另外也有好消息傳來，米利唐在傷停118天之後，將在對陣馬洛卡的比賽中復出。皇馬、巴薩這2年後衛，尤其是中後衛的位置，真的是受傷病困擾久矣。好，另一邊呢，另一位中後衛阿拉巴，他在皇馬的未來已經變得越來越不確定，合同已經逐漸臨近尾聲，他可能在今年夏天離隊。由於呂迪格持續穩定的表現，已經牢牢佔據了主力位置。另一方面，阿拉巴的高薪水也成為了皇馬重構陣容時必須考慮的現實因素。眾所周知，皇馬正計劃引進新的中後衛，給予年輕球員更多成長空間。但在中場方面，楚阿梅尼已經成為了定海神針。皇馬對楚阿梅尼近期的表現非常滿意，他已經徹底從此前的質疑聲中走了出來，連續拿出穩定而且高水平的發揮，一次一次漂亮的自我證明。皇馬也因此做出決定，準備馬上為他送出一份新合同，不但提高薪水，還計劃將合同延長到2031年。今年26歲的楚阿梅尼這一份新的續約合同到期正好31歲，所以江山代有才人出，長江後浪推前浪。還有咱們皇馬過去功勳左後衛馬塞洛，他的兒子也長大了，兒子恩佐阿爾維斯已經16歲，最近在代表皇馬 U19 的比賽裡面完成了帽子戲法。馬塞洛的兒子頂的也是父親那種爆炸頭，他今年1月剛剛和皇馬簽下了首份職業合同，主要目前效力於 U19 梯隊。他已經在皇馬梯隊效力多年，此外還入選過西班牙 U16、U17 的國家队。現在阿維羅亞執教皇馬已經75天，維尼修斯、迪亞哥、皮塔奇還有巴爾韋德等人在他的執教下狀態大幅提升，成為了受益者。但同樣也有失益者，像馬斯坦托諾、卡馬文加、贡薩洛加西亚就因為戰術調整和新人的崛起，出場時間銳減，信心受挫。這2個半月的執教經歷，確實有人的狀態起飛，有人的表現下滑，這也是每一支球隊無法避免的常態。可毫無疑問，最大的贏家就是小熊維尼修斯，他完成了令人驚豔的蛻變。
在過去哈維·阿隆索執教的34場比賽，他場均進球數只有 0.2， 僅僅打入7球。可在阿維羅亞的手下是逐漸找回狀態，17場比賽打入了11球，場均進球數提升到了 0.65。另外就是青訓球員的亮眼發揮，這裡面最具代表性的就是迪亞哥·皮塔奇。皮塔奇已經成為了皇馬不可或缺的一員。再有就是巴爾韋德，巴爾韋德重新找回了在皇馬的核心作用，找到了最適合自己的位置。現在巴尔韋德在場上被給予了充分的自由，從右路發起進攻，同時能在全場自由跑動。當他擺脫了戰術的束縛，自由馳騁，便無人能擋。本賽季巴爾韋德已打入8球，其中僅有1個球是在哈維·阿隆索執教期間打進的。4月4日，皇馬將在客場迎來對馬略卡的比賽。他們現在西甲聯賽落後巴塞羅那4分，最後的聯賽衝刺已經到來。好，咱們再看看曼聯方面。今年夏天，曼聯要引進中場球員，現在最大的熱門就是紐卡的托纳利。曼聯至少會簽下1名，也有可能簽下2名中場球員。由於卡塞米羅要離隊，那麼現在聽說呀，邁阿密國際在推動卡塞米羅的轉會，而曼聯除了托納利之外，正在努力盡快完成和梅努的新合同續約。曼聯對此非常有信心，進展順利，合同將簽到2031年，薪水也会提高。此外，紐卡的吉馬良斯也很受曼聯的欣賞，但目前關於吉馬良斯沒有任何談判。不過據說，如果卡里克繼續擔任曼聯主教練，那吉馬良斯很可能會加盟曼聯。至於托納利自己，他目前傾向於加盟英超或者西甲的頂級球隊，同時他也希望在3到4年內可以回到 AC 米蘭。2023年夏天，托納利從米蘭轉會到紐卡，當時轉會費是6080萬歐元。現在卡里克成為曼聯正式永久教練的機會非常大，但還沒有板上釘釘，沒有達成協議，曼聯也沒有正式宣布。曼聯想在做出最終的決定前多花點時間，但是卡里克和曼聯的高層、管理層以及球員們已經保持着非常好的關係，這一點非常重要。所有的球员在接受採訪的時候，無論公開還是私下，都對卡里克的評價很高。另外，也有曼聯跟队記者報道說，曼聯將全力以赴簽下埃里奧特·安德森，計劃將他作為下窗的最重磅引援。安德森和曼聯队內的中場球員梅努同屬於斯特拉经紀公司，但是曼城同樣在强勢的競爭安德森，而且在爭夺戰中還暫時領先。曼城這邊最近羅德里對皇馬公開示好，但曼城管理層並不驚訝，早就知道羅德里想回到西班牙。照目前的情況來看，羅德里很有可能會在2027年以自由球員的身份離開。他是從2019年從馬德里競技轉會到了曼城，已經在曼城效力了7年，贏得了11座重要獎杯。羅德里仍然是曼城現在續約的2大優先目標之一，另一位是福登，福登即將進入合同的最後1年，還有阿克和科瓦切奇的合同都將在2027年到期，而比席尔瓦預計在本賽季結束後就將離隊。所以曼城的羅德里、切爾西的恩佐現在都進入了皇馬引援的视野。每逢世界杯年，皇馬必定會開啟他們的引援機器。今年優先是中場球員，因為自從托尼·克羅斯和莫德里奇離開皇馬後，在中場組織上皇馬一直存在問題，急需補強。當年2014年，皇馬就曾經引進了克羅斯和哈梅斯·羅德里格斯。有意思的是，今天太陽報報道曼城正在将阿森納中場球員赖斯作為中場引援的头號目標。曼城正在評估一份價值 1.5 億英鎊的報價，而賴斯的價值不只是防守，他的領導力、攔截能力，還有維持攻防平衡的能力，都是頂級球隊最稀缺的中場拼圖。只是說曼城去阿森納買賴斯，這消息聽起來確實太離譜了。況且咱們要記住，太陽報報道花邊新聞可以，報道轉會從來就不靠譜。好，今年夏天很可能瓜迪奧拉會離開，所以拜仁的主教練孔帕尼也是潛在的候選。所以最近拜仁那邊監事會的赫內斯確認，拜仁最早在25年10月就會將孔帕尼的合同提前續約到2029年。這不僅是對孔帕尼的認可，也是一招針對曼城的戰略布局。拜仁這種提前出手，一方面是对孔帕尼執教能力的絕对信任，另一方面也防止未來被曼城挖牆腳。OK， 熱刺方面好消息傳來，熱刺即將談定德泽尔比，即将就一份5年合同達成協議。德泽尔比上周就曾經告知熱刺，他希望等到夏天再做決定，但熱刺給了待遇極為優厚的長期合同，讓他願意現在就接手球隊。
據羅馬諾說，熱刺是準備好了一份5年加頂薪待遇的合同。現在德泽爾比的团队正在和热刺展開談判。另外，電訊報報道，這一份合同中可能會包含降級解約條款。現在關鍵的問題就是德澤爾比對執教降級後的英冠球隊沒有興趣。如果熱刺本賽季降級，他可能會在賽季末獲得解約的條款。此前，德澤爾比一直強烈反對立刻執教熱刺，但最近的談判氣氛有所緩和，雙方將繼續進行談判，但談判的重點仍然是今年夏天上任。而關於熱刺主教練另一位人選戴奇，目前有些複雜。戴奇仍然在領取諾丁漢森林的薪水，而森林隊在2月份就解雇了他。熱刺隊呢，不願意為戴奇提供超過本賽季剩余時間的職位。還有前摩納哥的主教練徐特爾曾經是热刺的考慮人選，但徐特爾本人隨後否認了這個說法。另外，像哈里、雷德克納普、舍伍德、霍德尔等都已明確表示願意執教熱刺。還有曾經擔任過臨時主教練的前任主教練瑞恩·梅森，在被西布朗隊解雇後，目前也赋闲在家。包括克里斯·休頓也是一個選擇。熱刺甚至還考慮過目前因傷缺陣的老將本戴維斯。至於羅比基恩，就只對熱刺的正式主教練感興趣。对了，今天關於荷蘭前鋒德佩有一個非常抽象的消息。德佩因為在巴西甲級聯賽，在科林蒂安對陣弗拉門戈的比賽中，他在替補席使用手機，結果被巴西的體育司法法庭檢察機關正式舉報。檢方指出，德佩的行為涉嫌違反了巴西體育司法法典第258條。這一條款規定，對違反體育道德的行為可以予以處罰。所以如果最終被定罪，德佩可能面臨1到6場比賽的停賽處罰。這件事情引發了輿論關注，也成為球迷和媒體討論熱點。類似事件在巴西足壇並不多見。當時是3月23日的巴西甲級聯賽第8輪，德佩在上半場第22分鐘因傷退場，留在替補席。下半場傷停補時階段，球隊正在發動進攻，攝像機卻拍到德佩正在低頭查看手機。於是科林蒂安教練組的人員隨即上前對他的舉動提出指責。很快，這一幕就在巴西足壇迅速刷屏。事後，德佩本人解釋說自己正在和团隊溝通。所以咱們的觀眾朋友就知道了，以後在替補席千萬不要玩手機。对了，在另一場友誼賽，美國2-5輸給比利時的場上當時真正讓現場球迷和電視觀眾，甚至讓球員都感到頭疼的是，這兩個隊在比賽中出現了明顯的球衣顏色衝突。兩支球隊都選擇了新發布的球衣，而且相關配色方案在賽前還獲得了批准。賽前大家都沒有充分意識到球衣撞色問題會如此嚴重，直到比賽開球以後，現場才發現雙方球衣在視覺上過於接近，辨識度明顯不足。2026年世界杯美國的新款球衣是整體以國旗元素為靈感，正面採用了波浪狀的紅白條紋設計，背部則大面積留白。而比利時則選擇了剛剛亮相的男足客場球衣，帶有粉色的圖案和黑色細節。從遠距離觀看的時候，這兩套球衣非常難以區分，尤其是在定位球、防守站位和多人聚集拼搶的时候，辨識非常困難。有一位美国球迷直言，這太折磨人了，我现在只能靠看短褲來分辨球員到底是誰。美國隊本場穿的是藍色短褲，比利時是白色短褲，但是比利时搭配了深色球襪，和美國队的藍色短褲在視觉上又產生了重疊，進一步加劇了看花眼的情況。賽後，連比利時的中場球員阿馬杜·奧納納都說，真的太糟糕了，說實話，在場上要分辨双方球員非常困難，確實挺難受的。但歸根到底，我們是職業球員，所以無論在什麼情況下都得繼續比賽。抽象，真的抽象。美國人搞足球是真的業餘，這屆世界杯在美國舉行還難言好壞。好的，感謝大家的支持，也感謝您的評論、點讚、分享和熱推。這裡是老 K 足球新聞，咱們明天再見。